你敢知啥？我头拄闭起来袂，因为我头拄已经甲妈妈讲嘿。今仔介绍的册是我爱就是这本册哦。咱的固体、液体、含气体，那是这细粒的物件做出来哦。好，来。固体的分子，固体分子伊就是一直甲做阵哦，所以咱较讲石头袂当互人掰开啊啦，掰袂开对吧？这是液体的分子。液体分子咧是有当时较牵的，有当时无牵的哦。所以咧，较讲你洗的时阵，你浸浸，你拢袂讲起起啊。这是气体分子。所以咧，这就讲气体分子就是永远拢会牵手。啊了咧，细卡讲你空气摸袂着啊。若是讲一个冰角较小的，就变做水，水就是搁较小的，就变做空气，空气若是较亮的，就变做水，水若是搁较亮的，就变做冰角。好，来即个介绍的就是安尼。下届咱较来介绍像啥物，迄个新的啥物沙勒里可能gas可能改出来啊，还有就以前个gas book 个会记哩无？顶个袂记啊吼，哈哈哈！你袂记得啊？迄是我做的呢，即摆我伫新厝啦，你讲我无共款嘛？因为妈妈用无共款的角度啦，对无妈妈？你看吧，安尼下届较来新的作品，拜拜哦。大家好，我叫林海杰，我今麦6岁半，我今麦1年。了，今仔多谢感谢老师，互我有这个奖，今仔我是。这欢喜做我要讲一个故事，就是安那要来参加这个比赛，就是我刚开始听无妈妈咧讲啥，是后来妈妈讲会有奖金，了我嘛讲当创啥，妈妈讲奖金会当买一汤米，了我就小心来讲买，所以这是我。讲是安那，我想要来参加这个比赛。今仔我感觉这个来参加这个比赛实在是足好耍的。